故乡时刻改变着模样，不知道是应该欢喜还是惆怅。灼热的夏日正午，片刻的宁静时光，走在浓浓的烈日里，努力把这里的模样刻入进胸膛。这里的爷爷奶奶们似乎还是我小时候印象中的模样，拿着蒲扇在夏日的树荫下，捧着茶杯在冬天的阳光里。小时候的玩伴却已有了曾经在父辈的脸上看到的沧桑，这也是我在他眼中的模样，只是从来不曾把自己如此打量。与乡亲如你，点上香烟，闲话家常，就是我在异乡常常惦念的景象。对面的你无法想象，如此平常却让我日思夜想。感谢命运让我在这里成长，给了我温暖的念想。我爱你们。